看似狗狗追的红钱跑很快乐，可狗狗的捕猎快感全在抓住的那一刻，永远追不到的光点只会让它越追越挫败，长期容易焦虑、烦躁，甚至养成乱咬东西的习惯。基本每个狗狗都有的小黄鸭，但大部分玩不了2天就被咬得稀巴烂，比较费钱。出现很容易被咬开吃进肚子，线性异物，一旦误食，轻则频繁呕吐，重则卡在皮燕子拉不出。容易掉渣，狗狗咬碎了吞下去，小碎片会卡住喉咙堵肠道，关键有些材料可能让狗狗中毒。体积大的可以给狗狗玩，体积小的千万不要给狗狗玩，狗子一口就能吞下去，卡住食道直接窒息，连抢救的时间都没有。